说到波士顿动力，你们一定不陌生，即使不了解这家公司，也肯定看过他们的机器人和机器狗，比如会翻跟头的机器人 Atlas， 还有活蹦乱跳的机器狗 Spot。但实际上，波士顿动力的实力远不止这些。这家全球最顶尖的机器人公司，发展之路可追溯到40多年前。当时他的创始人马克雷伯特还是麻省理工学院的电气工程和计算机科学教授，同时也是卡内基梅隆大学机器人学副教授。1980年，他创建了腿部机器人实验室，主要研究和开发高动态的腿式机器人，并成功开发了第一台机器人。虽然这个机器人只有一条腿，但它具有出色的平衡性和机动能力，可以自主行走、奔跑和跳跃。接着，他们又相继开发了双足机器人和4足机器人，这些机器人也被视为后来 Big Dog 的雏形。这一系列研究成果也为后来波士顿动力的创立奠定了基础。而雷伯特的梦想就是打造出像人一样灵活的机器人。直到1992年，他才从麻省理工学院分离出来，成立了波士顿动力。这期内容有点多，但还是希望你看完，因为你看完后不仅能了解波士顿动力的厉害之处，还将看到目前世界上最先进机器人的实力，以及机器人将在我们以后生活中可能发挥的作用。还有你们关心的机器人会不会抢走我们的工作，会不会被军事化，这些你也将有更深入的认识。波士顿动力成立之初并没有专注做机器人，而是为美国海军开发 3D 电脑模拟软件，用于模拟海军飞行员进行飞机弹射任务的训练。这是因为他们获得了一份美国海军航空作战中心的合同。这也能解释为什么波士顿动力的机器人都与军事用途相关，因为他们一开始就是靠军方资助发展。后面你们也会看到，波士顿动力很多机器人都是为军方研发的。直到2004年，波士顿动力才开发出第一个机器人 Big Dog。这款机器人的设计主要用于帮助士兵在山区运送重型装备，目的也很明确，就是军事用途。Big Dog 是一款4足机器人，也被称为波士顿机械狗。它的身高约为 0.8 米，长度约为1米，大小与小型骡子差不多，可以在波士顿动力的早期视频中看到。Big Dog 看起来还是非常笨拙，但在测试中，即使被人用力踢了一脚，它仍然能够保持平衡。这也说明4足机器人具有良好的稳定性，即使受到外界干扰，也不容易摔倒。这只大狗能够携带150公斤的重物，并爬上35度的斜坡。它经过了长时间的持续测试，以确保它可以在战场上使用。直到2010年，波士顿机械狗得到了重大改进，它可以以每小时8公里的速度奔跑，并适应不同的地形。最初，波士顿动力的目标是提高 Big Dog 在复杂地形中的行动能力，以满足军事需求。这是因为当时美军正在中东开展军事行动，需要一些能够协助他们在山区作战的机器人。尽管这些机器人取得了很大的进步，但达到真正的军事用途仍有很大的差距。因此，波士顿动力一直在不断努力改进 Big Dog。为了更好的研究和训练，他们推出了一系列新的机器人，包括 Rise。它是波士顿动力2006年开发的一款6足机器人，主要用于攀爬设计。它通过脚掌的特殊设计，增加与接触面的附着力，从而使它拥有攀爬墙壁或者树干的能力。爬行过程中至少保持多只脚与接触面接触，同时用尾巴控制姿态以保持平衡。这款机器人长约0.25米，重约2公斤，爬行速度可达0.3米每秒。它是波士顿动力与斯坦福大学、加州大学等美国几所大学共同研发的项目。该项目得到了 DARPA 的资助，也是一个军方机构。2007年，他们又推出了另一款6足机器人 Rex。这款机器人长约0.5米，高0.2米，重约12公斤，专为在崎岖复杂的地形而设计。它通过远程 RF 连接进行操作，包括高分辨率视频传输。Rex 可以正立或倒立行走，就像视频里展示的一样，并且一次充电可以工作长达4小时。后来 Rex 升级到了最新版本，使其机身更坚固，续航时间更久，可以穿越更多复杂地形。它是由美国陆军快速装备部队资助的项目。来到2009年，波士顿动力发布了一款名为 Little Dog 的4足机器人，它可以被视为 Big Dog 的缩小版本。Little Dog 重约3公斤，高约0.3米。它采用4足设计，每条腿由3个电机驱动，全身拥有22个自由度，使其能够在各种地形和情况下高度灵活地移动。Little Dog 是专门为研究机器人的移动动态控制、运动学和环境感知而设计。它的目标是为研究人员提供一个实验平台，用以探索机器人的运动行为，帮助深入理解机器人在复杂环境中的行为和性能。通过内置的传感器和惯性测量单元，Little Dog 可以感知周围环境并采集相关数据，
为研究人员提供丰富的实验数据和信息，这使得研究人员能够更深入地了解机器人在不同情景下的运动规律，从而为波士顿动力的其他机器人应用提供了有价值的技术支持。同样也是2009年，波士顿动力还研发了另一款非常逼真的人形机器人，名为 Padman， 它也被视为是 Atlas 的原型机。这款机器人可以以每小时5公里的速度行走，你第一眼看到这个机器人，肯定会被它的逼真程度震撼到。Padman 身高1.75米，体重80公斤，身体由30个液压执行器来实现人体的动作。到2011年 Padman 得到了显著升级，除了行走外，还能做深蹲和俯卧撑。Padman 主要用于防护装备测试的人体模型 Protection Ensemble Test Mannequin， 也是专门为美国军方开发的项目，计划利用 Padman 机器人测试化学防护服和士兵使用的其他防护装备，所以它必须能够像真正的人一样进行各种动作。为了使其更像真人，它还会改变皮肤温度，甚至会出汗。来到2010年，波士顿动力又推出了新一代的大型机器人，被称为步兵班组支援系统 Legged Squad Support System， 简称 LS3。与 Big Dog 相比，它是一个重大升级。LS3 能够在高温、寒冷、潮湿等任何环境下工作，它的速度更快，每小时可达11公里，噪音也减少了10倍。LS3 是由 DARPA 和美国海军陆战队提供资金支持。在2014年的环太平洋演习中，海军陆战队首次使用了 LS3。经过5年的研发，这个机器人已达到非常稳定的水平，可以与海军陆战队队员协同作战。在真实的战斗演习中，它被用作全地形车，为难以到达的地区提供补给。在演习过程中，他们对 LS3 的稳定性和可靠性感到非常惊叹。它能够穿越80%的地形，即使出现问题，例如摔倒后，大多数情况下都能够自行恢复站起来。即使需要帮助，也只需要一个人帮他，因为它的设计可以轻松地自己爬起来。看起来 LS3 技术得到了很大改进，但离真正的军事用途还是不够的。也就在2015年底， LS3 还是被海军陆战队收存入库，原因是这些机器人存在一些局限性，包括噪音大、损坏后难以快速修复。最大的问题是不能将其集成到海军陆战队的作战体系。自2010年以来 ，LS3 开发总成本花费约4200万美元。尽管 LS3 并未真正投入使用，但它确实推动了波士顿动力的技术又进了一步。一个项目结束，并不代表与军方合作终止。接着，在2011年，波士顿动力还推出了一款名为 Cheetah 的机器人，它是一款速度非常快的4足机器人，时速达到了45公里每小时，相当于13米每秒，创下了4足机器人时速最快纪录。这比奥运会冠军博尔特创下的100米世界纪录时速37.5公里还要快。为了提高 Cheetah 的速度，他们改进了协调机器人腿部和背部运动的控制算法，并增强了动力。然而，让机器人跑得快不仅仅是提高动力和速度的问题，还涉及机器人脚和腿部以及背部之间的相互作用。这也是他们的研究人员在受到生物学启发后进行重新设计的原因。后来，他们基于 Cheetah 推出了另一个机器人 Wildcat， 它可以在各种地形上快速奔跑，希望把它打造成最快的4足机器人。它能在快速奔跑时动态平衡，甚至可以在高速奔跑时转弯。这款机器人不再受限于外界电力，而是采用了类似 LS3 的汽油发动机，保证了充足的动力。它们并不满足于 Cheetah 45公里每小时的速度，而是瞄准时速80公里的目标。想象一下，猎豹的最高时速才110公里，这是一个非常惊人的目标。紧接着，也是在2012年，波士顿动力还推出了一个结构紧凑、重量仅5公斤的机器人 Sandflyer， 因它有跳蚤一样的弹跳能力而得名。平时它就像一辆 RC 小车一样行走，需要的时候它可以跳过10米高的障碍物，也就是说可以轻松跳过2层楼高的建筑。Sandflyer 搭载的稳定控制系统，可以在跳起的过程中控制平衡和朝向，方便搭载的摄像机工作以及控制着陆。Sandflyer 被设计用于在原本无法进入或对人类来说太危险的地方进行侦察。它同样是由美国陆军快速装备部队提供资助的项目。来到2013年，波士顿动力推出了史上最强大的人形机器人，它就是 Atlas。Atlas 是基于波士顿动力早期的 Padman 人形机器人打造而成。它拥有4个液压驱动的四肢，身体由航空机铝合钛打造，身高1.8米，重达150公斤。Atlas 配备了2个视觉系统，一个激光测距仪和一个立体照相机。这些系统由一台机载电脑进行控制。Atlas 的四肢共有28个自由度，使其能够在各种地形上自由行动。最初 Atlas 也是一个与军方合作的项目，由 DARPA 资助和监督开发。
你看过前面的视频，应该已经有所了解。波士顿动力与这个机构关系非常密切。那么 DARPA 究竟是什么机构呢？它就是美国国防部高级研究计划署的简称，是美国国防部下属的一个机构，专门负责开发供军方使用的新兴技术。自从2013年首次亮相以来 ，Atlas 经历了重大的改变。在2016年，它经历了重新设计，身高缩短至1.5米，相比之前变矮了一个头。同时，它的驱动方式也从液压驱动改为电动和液压混合驱动，体重也减轻到80公斤，这使得它的移动速度更快，最高可达2.5米每秒。Atlas 利用身体和腿部的传感器来保持平衡，它的头部则搭载光学雷达和立体传感器，以避免障碍物，同时评估地形，辅助导航和操控物体。即使在物体移动的情况下，也能够跟随目标移动。到了2017年 ，Atlas 进一步升级，使其能够实现跳跃，甚至可以完成后空翻动作。随后到了2018年，新一代的 Atlas 终于可以走出实验室，在户外奔跑，并完成更多高难度的动作。如今 Atlas 犹如真人一样，具备了更多技能。它不仅会跑酷和跳舞，还能够举起、搬运和投掷比以往更大、更重的物体。它可以快速将物体移动到需要的位置，并精确地放置，完成各种复杂任务。从视频中可以看到，现在的 Atlas 已经拥有了类似真人的思考能力。一个工人在高处的平台上忘记带工具包，他呼唤 Atlas 帮他取工具包。Atlas 先是拿起一块木板，并搭建在架子上，以便自己能够爬到更高的位置，然后拿起工具包，并将其扔给了工人。最后做了一个体操风格的后空翻动作，回到地面。整套动作行云流水，就像真人一样。值得注意的是，让机器人进行复杂的操作，并不像我们想象的那么简单，因为工具包的重量会影响整个机器人的速度，而工具包在空间中的移动取决于机器人手臂的动作。如果我们不知道机器人会如何移动，就无法准确地为工具包选择最佳投掷路径。同样，如果我们不知道工具带的速度，就不能决定机器人应该如何移动。为了使 Atlas 能够更好地掌控自己的身体，它采用了一项特殊的技术，被称为模型预测控制系统 MPC。MPC 类似于一个引导系统，它根据机器人的状态和目标，计算下一步应该采取的动作。然而，要让这项技术发挥作用，有一个难题需要解决。他们需要找到一个既简单又准确的模型，来描述机器人的动作和状态。因为过于简单的模型会丢失重要的细节，而过于复杂的模型可能会处理得太慢。为了让 Atlas 能够像人类一样操纵物体，波士顿动力对 MPC 进行了改进，引入了物体的模型，以预测物体如何影响机器人。这样，控制器就能够根据情况及时调整机器人的动作，以适应物体的影响，同时保持平衡并完成任务。这些研究还显示出机器人技术的巨大潜力。通过这些新的控制算法，机器人能够执行更为复杂和灵活的任务，同时也为机器人技术的未来发展创造了更加广阔的前景。在这些技术的加持下 ，Atlas 的灵活性不断增强，已经越来越接近真人的表现。可以毫不夸张地说， Atlas 已是目前世界上最先进的人形机器人。再回到2015年，波士顿动力推出了新一代4足机器狗 Spot Classic， 它也被视为 Spot 的前身。Spot Classic 是在波士顿动力继开发了 Big Dog、Cheetah 和 LS3 等重磅产品之后的又一力作，并将之前积累的技术融入到了这款4足机器狗，具有超强的机动性和自主能力。Spot Classic 身高 0.9 米，重73公斤，有12个关节，它可以携带45公斤的负载。与波士顿动力以前的4足机器人相比， Spot Classic 的一个重要进步是采用了电动引擎来驱动。以前的4足机器人如 Wildcat 采用的是2冲程燃气发动机，听起来像电锯的声音，噪音非常大。紧接着，在2016年，波士顿动力又推出了 Spot Mini， 比之前的 Spot Classic 更小，也更灵活。这是一台重25公斤的机器人，放弃了原始 Spot 的液压系统，采用全电动系统，也是波士顿动力推出的首款全电动机器人。Spot Mini 后来更名为 Spot， 与如今的商用版本 Spot 非常接近，并采用了全新的、更具标志性的黄色设计。商用版的 Spot 重量为32公斤，采用全电驱动，内置605瓦时电池，可持续工作90分钟。Spot 配备了拥有 SLAM 和避障功能的 3D 视觉系统，能够实现全向行走，包括多种步态和跑步，还可以应对30度坡度和上下楼梯，最高速度可达每秒 1.6 米。它还能携带14公斤的负载，通过连接到机身顶部的2个 G 槽轨道进行装载，支持多种官方配件的安装，可通过2个 DV25 端口和内置电源进行连接。Spot 机器狗拥有360度全方位视野，这得益于前后左右的立体摄像头，
这些摄像头能够组装成 3D 点云，从而帮助 Spot 感知周围环境的深度。另外 ，Spot 在前方还装备了8个摄像头，总共至少有16个摄像头，这使得 Spot 能够清楚地观察周围的一切，并构成完整的导航系统。即使没有激光雷达的辅助，仅依靠这些摄像头 ，Spot 也能够在不同的环境中自如地行动，并且能够避开所有障碍物。这使得 Spot 成为一款非常出色的机器狗。Spot 也是波士顿动力推出的首款商用机器人，于2020年6月上市，售价为74500美元。购买 Spot 时还会附带一些附件，包括电池、充电器以及平板控制器等。Spot 的操作也非常简单易学，适合快速部署，用于手动操作和自主任务。目前 Spot 已被应用在医院、警察、消防和建筑工地等各个领域，已在全球35个国家部署超过1000台机器狗，成为4足机器人领域应用最广的机器人。Spot 还支持多种高级定制，可以根据需求添加不同附件，例如添加 Spot CAM 加 IR 可进行环境检查，添加外部计算机 Spot Core 来处理和分析数据，添加 Lidar 以实现更好的导航，添加 Spot ARM 以实现互动与操控。无论在感知计算、自主性还是操控方面有任何需求， Spot 都能满足多样化的定制。最新的 Spot 机器狗还增加了热感应器、声音感应器和增强型自主性感应器等新功能，以提高在工业环境中的效率。总之 ，Spot 机器狗的性能已变得更加强大了，能够在各种环境中更加灵活和智能的工作。在推出 Spot 同时，也就是2017年，波士顿动力还发布另一款轮式机器人 Handle， 这也是波士顿动力首次尝试轮式设计。最初 Handle 被定位为研究型机器人，它采用腿和轮子的组合设计，结合了4足和双足机器人相同的动力学、平衡和移动操纵原理，系统得以简化，大约10个驱动关节，并赋予了机器人出色的运动能力，包括应对各种复杂地形、上下楼梯、跳跃、开门以及抓取物体等。Handle 的身高 1.96 米，可以垂直跳跃，高度达 1.2 米，最高速度可达 14.5 公里每小时，具备出色的机动性。后来2019年 Handle 经过全新升级，被重新定位为物流机器人，专为物流和搬运而设计。重新设计的 Handle 机器人体型更大，并且放弃了原来的双臂设计，取而代之的是一个长机械臂和末端执行器，看起来像一只机械恐龙。它采用了独特的大尾巴设计，将电池、WiFi 模块和 PC 等关键组件置于其中，不仅有助于平衡控制，还可以提高机器人的灵活性。Handle 采用气动吸盘作为末端执行器，可以搬运重达15公斤的货物，并具有抓取深 1.2 米、高 1.7 米的托盘抓取能力。它还可以自主地构建混合货物托盘，并自主将货物从托盘上装卸下来。它的视觉系统可以跟踪托盘上的标记，找到单个货物箱，并将其抓取和放置。当 Handle 将货物箱放在托盘上时，它会使用特殊的力控制技术，以确保每个货物箱都整齐地叠放在一起。新版的 Handle 机器人增强了实用性，适用于工业和物流领域，并为波士顿动力后来推出的商用机器人 Stretch 的研发打下了基础。2年后，也就在2021年，波士顿动力正式推出新一代的仓储物流机器人 Stretch， 它也是波士顿动力继 Handle 后推出的第2款物流机器人。Stretch 继承了 Handle、Atlas、Spot 等其他机器人的技术和经验。与 Handle 不同 ，Stretch 不再采用轮式结构，而是采用更稳定的 AGV 和 AM2 设计，同时配备了7个自由度的机械臂和自适应加持器，这使得它拥有更广泛的工作范围，能够够到高达 3.15 米的物体，机械臂也可伸展到大约2米的长度。Stretch 最大有效载荷为23公斤，最大负载为15公斤，最大搬运速度可达每小时800个箱子。同时 Stretch 也在不断升级和改进。如今的商用版 Stretch 外观变得更加圆润和谐，机械结构也更加稳定。它采用了全新的底盘和机械臂，用电气驱动的机械臂替代了之前的液压机械臂。它的机械臂末端配备了吸盘阵列和嵌入式传感器，可以处理高速运行时的各种复杂包裹。Stretch 还有一个感知桅杆，带有摄像头和激光传感器，用于视觉补偿和引导机械臂动作。Stretch 还具备强大的视觉系统，能够实时处理包装的动态信息，识别不同形状和图案的盒子，无需预先编程。它还可以检测包裹和集装箱周围的环境，并自主回收在卸货过程中移动或掉落的包裹。最重要的是 ，Stretch 的操作非常简单，只需几小时的培训，任何人都可以操作它。电池续航时间也得到了改善，从8小时增加到了16小时，提高了工作效率。Stretch 的目标是能够适应任何非标准化的工作场所，减少对固定工作模式的依赖，帮助非自动化环境提供自动化解决方案。
商用版本的 Stretch 受到了众多客户的欢迎，包括 DHL、Gap、H&M 和 Performance Team 等知名公司。这是波士顿动力继 Spot 后推出的第二款商用机器人。与人形机器人相比，工业机器人在商业应用方面则更加成熟，因此这两款机器人主要面对工业场景。而人形机器人不仅研发难度大，更是需要大量资金投入。尽管波士顿动力在40年的技术积累中，成功打造了众多强大的机器人，但仍然无法改变它不赚钱的现状。即使进行了一些商业化，也不足以实现盈利。这也导致波士顿动力的控股权先后经历了3次易主。首先，2013年，它先是被 Alphabet 收购，也就是 Google 的母公司。然而，仅3年半之后，在2017年，波士顿动力再次易主，被日本的软银接手。随后，在2020年，软银再次选择出售波士顿动力。韩国的现代集团宣布收购了波士顿动力80%的股份，并在2021年完成了对波士顿动力的全面收购，将其变为了现代集团的控股公司。为了庆祝获得现代新的投资，波士顿动力还发布了一段由一群机器人跳舞的视频。因这些机器人的动作过于流畅自然，以至于不少网友甚至怀疑它是 CG 特效。另外，关于机器人会不会被武器化的问题，实际上早在波士顿动力被 Google 母公司收购后， Google 就明确表态不希望机器人被军事化，并终止了波士顿动力与军方的合同。然后在2022年，波士顿动力又和其他几家机器人公司共同发布了通用机器人不应被武器化的公开信，承诺不将通用机器人武器化。但至于机器人会不会被武器化，你相信它是取决于一个公司的意愿吗？但愿机器人不要被武器化吧。最后，让我们来看一段视频，也许你们已经看过了。这是由 Corridor Digital 制作的一个恶搞视频，模仿 Atlas 机器人，效果非常逼真。但需要说明的是，这并不是真实的 Atlas 机器人，只是电脑制作的特效而已。但坦率地说，现实的机器人可能更厉害。